大家好，我是狄大仙。今天下雨，晚上就没法出摊了。趁这个空余的时间，正好打扫一下鸡窝。最近我趁打扫的时候都给饲养箱贴上了锡纸，这样饲养箱的缝隙不会漏，而且下次也更容易打扫了。这边都已经贴好了，最底下还没有贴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上次因为孵鸟蛋一起孵出来11只小鸡，现在已经是12天了，小鸡们都很健康。这些是从饲养箱里产出来的鸡粪便，我用袋子把芦丁鸡的粪便给装了起来。这些粪便我没有打算扔，因为这可是我的宝物。马上给大家看一下我要干什么。现在已经装了满满的一袋子了，我把它拿到了阳台上，现在已经扎好口了估计已经有朋友猜出来我要干啥了。我要把它放到阳台的外面，把它放在这里晒上1个多月，那么它们就是很好的肥料了。这个过程就叫做沤肥。看到我的这棵月季花了吗？我在阳台上种了不止月季花，还有很多菜。先看这一棵月季花，这是藤本的月季，枝条已经发出来很多了，这外面已经打了花苞了，今年已经开了不少花了，现在还在继续。这边一大盆是垂盆草，我是拿它们来喂芦丁鸡的。这个鱼缸看到了没？这是我家宝宝小时候的洗澡盆，上面都烂掉了，只剩下一个底部，我拿它用来做鱼缸了。里面养了一些小鱼，还有4只小乌龟。小乌龟喜欢趴在石头上。再到这边，这个也是垂盆草，这个栽的时间还不是很长，长得不是很茂密。这边是我种的香菜，这个炒菜每次只需要1-2颗，自己种一点，既健康又方便。这边是种了点小白菜，这一颗大的是小米辣椒，已经开花了，马上就可以结辣椒了。这个长得还是比较茂盛的。这边这个开花的是我种的甜瓜，这个种的比较晚，估计很难结果了。我的这些花和菜都是用的芦丁鸡的粪便制作成的肥料。再看这边还有，上面这个还是月季花，这有一盆像草一样的是韭菜，我已经割过一茬了。这边是百合花，马上就要开花了。有了这些花和菜，我的这些芦丁鸡粪便也算是变废为宝了。